姥姥，你看书吧，我看手机。去哪有感动过你？爱你有比心。经理，老婆真的是日渐稀少。嗓子难受是不是啊？好了。妈知道你睡觉的时候，我就听见你嗓子那样呲啦呲啦的。从昨天开始，孩子是不发烧过，但是开始打喷嚏、流清鼻子了。哦，嗓子刚才我跟他睡着就感觉可干了。今天上午又咳了几声，我感觉了嗓子都跟那有痰样。我去看看，再去看看，叫医生听听。对，不然，好，走。哎呀，谁又是啊？小服务员帮忙按电梯，谢谢。好了，好，我们去让爷爷看看吧。我要吃饭，我不打针。啊，你要吃饭你不打针啊？可以。海南的雨说下就下，刚才还是大晴天。保安那有啥？啊，保安那里有伞啊，那是人家的，姥姥上来拿一把咱自己的。这样子的话就要到医院打针了，不能去淋雨嘛。哎呀，你那接伞的看。我给你们讲。你给我们打不到，我们要自己打。特别会安排啊！姥姥，你看书吧，我看手机。这是今天先看手机的，你看书吧，我看手机。在俺家带孩子，给孩子做着吃的，哎呀，累的都没有啥。专门一出去一飞，恁不在家，孩子一生病，我觉得心里都有压力了。这俺一走好几天啊！啊，你们走好几天都给我看孩子，孩子一生病，我觉得真有压力。哎呀，没事，这都是小事嘛。走，看去。爷爷听一下哦，这爸看看有多乖，爸爸一会儿就回来，看到了啊。这里太热了。这里太热了，你要干嘛？透风。不行，还没看完呢，等会儿。这会儿看完了就开了点药，嘿嘿，还是嗓子红。又开始了，又考了。哎呀，去超市儿子。哎，给他忙的不行了，这家伙又推车又拽袋的。给浪哥买串虎泡，他可爱吃这种酸甜的了。哎呀，我这儿子太中用了，谢谢。天哪，从超市出来，被困在这儿了，天都暗了。小浪花先补充点能量。有杰爸爸，爸爸现在在哪里吗？有杰爸爸。妈妈现在在基地呢。在基地呀。爸爸待会儿就回来了。哎呀，这跟你爸这么亲呢，花花。唯有吃能让我们花花安静下来。酸吗？不酸。爸爸，我们要去接爸爸。爸爸。我说怎么看到一个很熟悉的小个子？哇，你都不知道他有多亲你老公，一直说我要接爸爸，我要接爸爸。哎呀，2天不见瘦了，老公。终于见面了，终于见面了，想你们了，终于见面了，又分开了3天了，不容易，老公。靠边怎么靠？哎，差不多，吃干撑淡。坚持住啊！这马上也要考试了。我这毛啊没几根了，去剪剪吧。但是发型也不能乱，对不对？可怜的杰克肉丝，我看看上面的。哎呀，现在都杰克肉丝早都不见了，现在是托马斯。你给他缝啥呢？我给他扣子给他缝。哎，
妈，哎，小时候可会给我们打毛衣了啊。嗯，这还专门给我买了点葡萄。对呀、爱你哟，比心。因为我知道你喜欢这种酸甜的，这就是我们老家飓风，是吧？我爷爷种了一辈子。我喜欢吃齁甜的东西，妹妹，所以这种我还有我感觉都酸。我吃水果就喜欢吃带点酸的，因为我觉得这才是它水果应该有的味道。对，太猛了！哎呦我天哪！我是爸爸。哎呦，太厉害了！炫！敬礼。不用洗那么久啊，美女，快速。一点都没有了。啥运气？啥运气啊？洗头没水，停水了。理发师说干剪不影响。还是得稍微试一下头发，一天。哎呀，剪吧，别那么多要求，剪。帅哥，剪，干剪。老婆真的是日渐稀少啊。没事儿。我下定决心了，等我瘦下来之后，我要去操作了。可以，我们大家一定给你众筹，美饭也得给我众筹一部分。必须的。哇，跟我的 Tony 完成了一次不洗头的剪发，这还是初体验，出了一天的油。可以，你这 Tony 还是厉害怎么样？我跟我 Tony 有同病相怜。啊！你俩天天讨论的话题都是一样。看去哪中。对，走，剪完还是精神，回去。儿子，你看不看爸的发型啊？哎，回来。你看你爸剪的咋样嘛？你看一下。看爸爸给你用劲啊！厉害吧？他好像知道是怎么回事。